球的换衣服。从外太空看，地球是一个圆圆的球。地球上有很多颜色，蓝色、绿色、白色、黄色。蓝色的是海洋，像穿着蓝色的衣服。绿色的是森林，像戴着绿色的花环。白色的是大地，像穿着白色的裙子。黄色的是陆地，像穿着黄色的鞋子。我们就生活这个五颜六色的星球上，但是在太空里看不到我们，因为我们太小了。